是采不坏，专门打着台湾制造名号的雨伞达人，现在被踢爆说里面呢是不是有一些是大陆制造的？因为有一些商品被剪标啊，是不是把 China 这种字给它剪掉？今天负责人出面说商品标示的确不清楚，他的太太也再三道歉说会改善，但是呢被剪标的商品还是没有下降，照常在卖。台北县消法官认为说已经是构成了标示不实，触犯商品标示法，要求限期一定要改善，不然的话罚20万。 脚上用力踩，怎么甩也不会坏。这个号称台湾制造严选台湾素材的雨伞达人，竟是大陆制，而且还被民众检举涉嫌剪标误导消费者。 不好意思哈，因为我们不了解哈，它上面的资料上是不可以剪标的，那所以说我们现在都是照他们的规则来做。我们负责人沈宗启的妻子向民众道歉，不过对于剪标行为避重就轻，再三解释是因为合作厂商设在中国，才截掉部分加挂自家商标。 不过打着台湾素材的称号，但实际上在中国大陆制，而且将产地中国的标签剪下，剩下产品制造标签，企图欺骗消费者。日期啊，保存期限啊，还有你的地址、生产地都要很清楚。你生产地没有清楚的话，那还是不行啊。因为他们讲过之后，我们就已经这边所有的标签我们都有在上面，所以我们就有立即改善。 再三道歉，不过经发局的官员认为这个举动已经构成标示不实、违反商品标示法，要求在2周内限期改善，而且最高处20万元的罚锾。虽然再三道歉，不过却已经对商誉造成伤害。中央新闻黄宝彤、潘兆文台北报道。